吵架。对不起啊，不是七块多，是九块多嘛，第一关。然后它的红牛呢，一罐差不多是九块马币左右吧。所以我们是从这里要上去一个小时。啊，然后这边再过来这里要半个小时。然后要换装啊。对，这边去我们的过十分钟。英雄救美啊！难怪要吵架、啊。没有定目啊！他们真的很认真的在看，在看。Oh my！ 好狂啊！谁？你确定吗？这是 B&B， 这个不是 Airbnb。可是，这是我们吃早餐的地方。哇！这像探险，所以这间家的房东啊，准备这些就是饮料啊，可以自己泡，然后都是的烧水的。厕所在这里。啊？厕所在这里。这里是厕所。嗯，有个洗衣。啊 ？Serious？ 洗衣机。哇，你是好料，可以找到这样的地方。有洗衣机。哦，很好，很好，很好。这里的物价真的是对我们来说真的是有一点贵啦，不管是它的水也好啊，它的食物也好啊，刚才我一看到就是跟 Malaysia 价钱差不多一样的是那个 Indomie， 差不多也是十多块左右吧一包。好多自行车啊。
超多人在买花，浪漫的感觉哈、哦。哦，吓到我一下，幸好没有抢掉手机。发现到一家，很多人排队，不知道是什么。发觉到一间很有趣的店。我想说丹麦人真的好健康啊，我是坐自行车出行的。是一个应该是二手店吧，去看一下，哦、好多人，很酷啊的，哎呀，拍下屁股 ，sorry。Porto， 这是人家开过的是吗？这间 restaurant 的入口，它是在下面，下面一层，而入口是在这里。Yeah, but this has the oldest buildings in Copenhagen, and the harbor is also is just like a little bit different. Okay. A lot of beautiful buildings. Okay. Okay, I'll take it. A lot of good eating. You actually have just to go this way and follow it all the way. You can actually. 这边人真是太 friendly 了，他跟我讲啊，来这里呢，应该要去哪里哪里哪里玩。这太喜欢这里的氛围了，可以一人手上拿着一杯饮料，然后在那边很开心的聊天。难怪丹麦是最快乐的城市之一，他们的笑声已经感染到我了。对对，看他们开心，我也很开心。